主料，炒它一段，辅料盐、鸡精、料酒、姜粉、胡椒粉、生抽、水淀粉、松子仁、瓜子仁、鲍鱼汁。准备时间十分钟内，制作时间30分钟到一小时，用餐人数1到2人。选料，炒排一段，宽约2寸到2.5寸，挑选的时候注意形状安一点，而且能站住，还要肉稍微多一点。如兔做法，先将排骨洗干净，然后放入盐、鸡精、料酒、姜粉、胡椒粉以及生粉，给排骨蘸香马味。如兔将至半小时后上笼蒸1个半小时，吃排骨酥烂，这样保持了排骨的原汁原味，香味不流失，同时又能保持肉质的弹性，不使纤维化，口感好。如兔将蒸好的排骨摆盘，最好是长形的盆子，然后烧制鲍鱼汁。我选用的汁料是海天的鲍鱼汁和淘大的头道鲜生抽。如图，一勺豉油煸一下鲍鱼汁2勺左右，不要太多，比较咸，然后加料酒、生抽和少许水，煮开后转小火水淀粉勾芡，然后浇在排骨上，浇完汁可以放些松子仁、瓜子仁等装点，我没有这些火，就以玉米粒替代了。烹饪技巧，保质过桥排骨做好了，自己觉得这样的做法比较适合家庭用，如果没有鲍鱼汁也可以用番茄汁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试试。现在去饭店吃这样一道菜，老价钱没，我的成本排骨18元，佐料5元，人工不计，共23元，呵呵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